的时候老师给我咱俩的秘诀，怎么秘诀？就是代表我话送给你。谢谢谢谢谢谢叔，我也觉得送给叔。这是你们的事，你打开，这是我的秘密，我早就要给你们每次都报。爸爸送保护，是你的爱，你最爱的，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谢谢叔叔关心。时光音乐会二第八期拜年特辑于今晚19:30播出。在梁咏琪因筹办演唱会离开后，余下的五位常驻时光音乐人中，在本期只有孙悦、阿杜和胡夏在场。田震和周深因忙于春晚彩排，遗憾无法抽身参与本期录制。不过幸运的是，周深和田震后期都进行了单独补录，虽然不能亲临现场与其他嘉宾互动，但是依然可以听到他们唱歌。第八期是时光金曲制作人来拜年特辑，除常驻嘉宾外，还有胡彦斌、南拳妈妈、李玖哲、魏巡作为飞行嘉宾加盟，九组嘉宾九首情歌唱响大年初六。在时光音乐会的第八期节目当中，周深为大家带来《月光》这首作品，对于这首作品可以说是相当期待。这首《月光》是胡彦斌的代表作品，据说是国内公认的好听而又极其难唱的歌曲之一。原唱胡彦斌也不是可以说唱就唱的，它是《秦时明月》的主题曲，歌与句真是绝配，非常完美好听。全首只有88个字，演唱难度特别大，不管是假音还是转音，都让想唱的人望而却步。周深选择这首歌，大概也是想挑战下自己的演唱极限吧。毕竟这类型的歌曲在周深的作品里是不多见的。不过，我觉得这首歌跟周深非常搭，似乎周深自带一种古典气质，会很轻松拿捏住歌曲古典的部分。当然，熟悉周深的朋友应该知道，周深之前就与《秦时明月》梦幻联动过，当时周深演唱了张良的角色曲《扶衣归》。这首歌在当时受到了很多秦时明月粉丝的称赞，秦时明月真的是很多人心中的白月光，绝对的国漫中天花板，伴随了一代人的青春。作为这部动画的片头曲和主题曲，一首月光将听者拉回到战马嘶鸣、侠客纵横的年代。此曲属于 R&B 曲风，而且曲子朗朗上口，歌词韵律十足，轮回爱恨纠葛，又同有千军万马气势，再加上百转千回的唱法，更给这首歌曲锦上添花。说到转音，周深可是个佼佼者。在节目开始前，我们先来听听周深《梦回神都》里那个极度丝滑、千回百转的神级转音吧。大家在新的一年好运来，祝你好运来，好运带来了喜和爱，祝大家天天好运来，新年快乐。灯火里的中国青春婀娜，灯火里的中国胸怀辽阔，灯火里的中国胸怀辽阔，升腾时代的巍峨，灯火里的中国青
时候像孩子无忧愁，反正也很难受，坐着岁月如小偷。若记忆被偷走了，忘了我的爱，我会说你好啊，是吧？庭院深深，庭院深深，秋叶飘落。好听。我们苍老的时候，就回到小时候。欢迎大家来到一。这是给你的花，花的名字叫忘忧草。曾经没有爱，让着你三天一次喝。就是。他说时光汹涌如水上烟波，别走远了，一起回家。这些植物谁还跟我敢跟我。芒果捞新闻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那今天轮到我来答题了，有哪些题目呢？过去八年我唱过非常多类型和风格的歌曲，总是觉得自己可以再给大家带来一些新鲜的东西，总是觉得自己可以再突破一点。音乐陪我度过了那些时光，今后的时光里也希望自己能够用音乐来陪伴大家。我是时光新人周深。好听好玩享受。我觉得郑姐和月姐反差都非常大，因为以前听郑姐的歌就会觉得从郑姐的音色你就会感觉可能是个很酷，然后都非常的豪爽，就是很直接，但是接触完之后你会发现郑姐其实特别特别可爱，她也很爱开玩笑，会像小朋友一样，就相处起来会非常简单。月姐，对月姐的印象就是笑眯眯的眼睛嘛，非常非常的动感，但是接触完之后会发现月姐也是个非常温暖的人，也会照顾到我们所有现场的每一个人，所以这两位老师反差是很大的。当然阿杜老师反差也是非常非常大的，我以前一直以为阿杜老师可能就录完一集只说两句话，后面发现阿杜老师也是个非常可爱的小朋友。然后 Gigi 姐的反差没想到吧， Gigi 姐的反差好像其实反而没有什么反差，就跟我印象当中的一样，就是非常优雅非常温柔，然后就是一切都是会让人特别舒服的一个状态。这